各位好朋友，大家好，欢迎回来咱的有影上大声今日拜五台湾上教育，我是今日主持人徐国勇。台湾的拼民主实在是坎坎坷坷啦吼，敢若为诛介石拼甲蒋经国，你看嘛，咱敢若这两个阶段，咱就死偌侪人，日日捌输惊，所以这个民主是咱拼出来，台湾人开始有够勇，拼这个民主出来，互规个世界都看到台湾民主的进步。当然后来民主进步党的成立，拼民主。向上用当然是咱台湾这个土地上该用啊，所以啊，今日拜五，我是今日的主持人徐光律师，我特别邀请一个来宾蔡意瑜，甲大家共同来报道。简单爱过来先甲大家报一下消息吼。迄个520吼，马英九都就职2周年啊，咱要甲伊振作抗议一下吼。咱讲520就过头，爱国法爱公道吼，所以5月20中昼12点，咱伫咧立法院的群贤楼济南路，立法院的群贤楼头前啊，咱社中庭带头。要甲大家共同来争取，咱要来要求爱国法、爱公道，吼，大家共同来参与啦，吼。我搁再次来甲大家搁做一个报告。咱来知影讲，共产党对台湾有3战，第一战叫心理战，第二战叫做媒体战，第三战就叫做法律战。结果国民党嘛是学共产党对民进党来展开着完了3战：心理战、媒体战，还有一个法律战。用司法来修理民进党，听安尼。所以今仔日我要甲议员过来继续甲大家来报道讲，选举啊爱做注意咧。选举即摆国民党会用真侪即个奥步啦吼，即种奥步来甲咱修理。即啥物奥步？譬如讲吼，有一个所在啦吼，应该是咧苗栗。譬如讲有2个候选人，共同毋是共同啦吼，拢有啦，因无共同啦吼，拢去一个庙拜拜。迄个庙都有庙会。庙会当然有参会，因为去庙会拜拜，就问诶，台湾人诶，即个礼俗，咱去庙会拜拜爱添洋香无？哎呀，所以啦，拜拜完了后添一洋香2000块，民进党诶嘛添洋香2000块，国民党诶候选人嘛添洋香2000块，但是咧，监察官讲添洋香就是啥？就是贿选，添洋香就是贿选，所以2个拢起诉，2个拢起诉了后。国民党的添洋香2000块判无罪，民进党的添洋香2000块歹势判罪。一模一样的情形哦，不是讲啊什么有什么情形啊，什么人事时地物有不一样，都没有，通通一样。但是呢，歹势，国民党的判无罪，民进党的判有罪。开安尼，安那会差遮多？我阿勇啊，我读法律咧，做律师，做遮久的律师。我若遭受到真侪司法的迫害，包括我咧选立委，嘛走来我办公室诉说讲我贿选，结果拢查无，最后当然我拢无起诉，我大项无，但是伊就凊彩起诉2个来准督效，迄2个最后嘛拢判无罪，但是我一定落选啊，我选无掉啊，安尼是毋是对我司法的迫害？调查局来安尼甲我诉说，是毋是用司法甲我迫害？我读法律就敢甲我迫害安尼？我律师做遮久，我就敢甲我迫害呢？大家想看卖讲，无我嘛读个研究所，读个硕士，读个博士，伊就搁敢甲我迫害呢？咱一般老百姓，你想，啥物款有可能无？思考一下啦。因为对这司法，按说讲法律战来对付台湾，共产党用法律战对付台湾，国民党用法律战来对付咱民进党。你想这个代志，你会感想？你要行入这政治，你会感想啥？拄啊，徐律师安尼讲吼，实在互我感受真深。咱台湾人一路来是安怎？咱台湾人会参与政治这条路会特别辛苦，就是咱的司法机关往往伫上重要的时刻，伊就会去介入，会去介入。伊要安怎介入咧？伊就用因的搜索权，用因的侦查权。伫恁大家抓个无闲选举，咱大家无闲选举，兵荒马乱的时阵，伊用搜索权，甲恁即群来插落。报纸顶落去，媒体战，算是配合的，对，算心理战，心理心理，你大家咱即马大家选举对无？安尼来，当然咱的心理就是紧张啊。对。即马到底因是啥？是讲出一个啥物代志？选民的心理嘛，选民的心理嘛，一定会影响的，这拢是规套的。所以咱是安怎咱参与选举，拢会感觉讲，即个司法是安怎？伊往往是上主要的时刻，伊就会去介入。所以我要甲大家报告讲。我会记得讲，偏偏一本律法全书，偏偏同一个老师教的，偏偏同一个学校毕业的，佫2个人佫可能是同班的，但是机关咱读出来无共。咱何况宪法讲，
总统由人民来选啊，是不是？啊，无上无嘛讲，总统这个立法委员要定期改选啊，国大代表要定期改选啊，这宪法规定的啊。老师嘛安尼教，啊嘛共一个大学的法律系毕业的啊，就敢若迄阵苏贞昌摕一本入学全书，问施启阳讲，你做法务部长，你做司法院长，借问的，咱拢大毕业的，咱拢法律系毕业的，咱拢共一个老师教的，咱读个拢共一本入学全书，安尼读出来无共？迄大家思考一下，哪会安尼？奇怪咧，所以咧，偏偏去庙的，啊添羊香，国民党添羊香的无做，民进党添羊香有做，为什么？偏偏安尼啊，啊，较差遮多。国民党讲头目津贴，爱补助原住民的头目津贴，啊，一定补助后，钱拢发落去后，刷落去后一回选举的时阵，咱民进党抓提出头目津贴。尤英龙讲爱头目津贴咧华人选举，结果李进勇因为伊去讲一句话，抓甲起诉，当然后来判无罪。奇怪咧，啊国民党哪会拢袂起诉？但是咧，迄个起诉了讲啥物咱政策贿选啊，啥物？这个新闻搁落去了后，应用着选民的心理，你看心理战、媒体战、法律战，几套的，几套的，所以万谈。所以我要大家讲，咱民进党党中央。为着咱民进党即届5都选举，包括议员的初选，费尽心机，非常的辛苦。我认为讲，咱来支持啊，咱来支持。来，议员啊，你最后啦，吼，咱搁超1分钟的时间，你搁甲大家来讲出你的思考，啊，甲大家拜托来。好，大家安尼拄仔讲着咱台湾的司法，啊，我会感觉讲，因为我是做一个律师，啊，即几冬来我。拢会替当事人会拍伊的官司，啊，我会感觉一个律师伊拢是被动的，因为伊无法度，律师就是有当事人来找你，啊，你才替伊排解问题。安尼我安尼即几冬啊，我一个感受就是讲，咱即个司法，咱若都无化被动为主动，会使主动去帮助任何人，安尼的话基本上是无够的。所以我会讲，我即马有心想要来参与政治。吼，啊，像即回选伫中山大同遮是主要因为台北市有增加释出。啊，我算读册迄阵读台大了，啊，拢一路来拢是伫台北。啊，即个因为台北有增加释出，我感觉安尼新人有机会。啊，因为少年人就是讲你有机会，你就爱家己去拼。所以我选择伫中山大同遮要来参选。啊，我感觉因为中山大同即马即区，伊就是讲伊较无法律专业的人。吼，啊，咱像逐个人会使比较，咱庄瑞雄庄律师伊做市议员了，伊的表现，所以啊，对咱徐国勇过去伫市议会直直看伊嘛好。所以大家会使去比较讲，律师来做市议员、做立委了，伊的表现是啥？真好。我因为时间的关系，爱甲你做收束，毋过我用一句话甲你做收束。是。阿扁啊，律师做议员是一个好议员。苏贞昌律师做议员嘛是好议员。谢中庭律师做议员嘛是好议员。啊，我阿勇啊，律师做议员嘛是好议员。相信蔡依瑜以律师来做议员。嘛是一个好议员，这是今仔日的结论。来，今仔咱甲遮做一个收束，后礼拜同一时间，请继续收看咱的有影上大声，多谢大家，谢谢，再见。